今天是2009年4月18号，我们到搭车到 Stanley Park， 这是 Stanley Park 里面的 Beaver Lake。 他说是一个 lake， 其实就是一片沼泽地，有很多鸟类在这里栖息，鸳鸯啊，还有一种，那个鸟的声音真好听，叽的一声。这里的鸟好像挺特别的，声音都很美耶，听这里鸳鸯喝水呢。鸟鸣很清脆，鸳鸯喝水呢。这是鸳鸯太太。她老公在后头，老公，老公来了。俩人都喝水。下去啊，你也下去吗？声真清脆呀、这就是一片沼泽地。这个 Stanley Park 里面很大，我们今天搭车来，所以走进来了。平时开车在外头绕圈圈，都不知道这里面有这么大。